退出市长选战，决定争取连任的亲民党高雄市议员吴益政30号成立竞选总部，国民党高雄市长参选人韩国瑜特别跨刀站台，呼吁选民力挺。另外，前内政部长李鸿源也前来助阵，场面相当热闹。市长候选人韩国瑜先生，诸位，高雄市议员吴益政成立竞选总部，国民党高雄市长参选人韩国瑜现身跨刀相助，为活动场面掀起高潮。吴益政，吴益政，吴益政，力挺吴益政的还不止韩国瑜，多次在治水气爆灾区重建议题上跟吴益政有过互动的前内政部长李鸿源，也专程南下为他披上竞选彩带。候选人吴益政戴上幸运的彩带，掌声。谢谢，也祝福我们的吴益政高票当选。亲民党市议员吴益政原本打算投入年底高雄市长选战，但评估民调未达门槛，最后决定退出，继续争取议员连任。韩国瑜除了推崇吴益政是高雄最优秀的议员之一，也呼吁选民踊跃支持。这么多年来，他在议会以亲民党党籍参选，非常的认真。叫领军怕表，然后永远站在正义的这一方。我时常看到益政议员这样充满着理想，每次跟他私底下交换意见，他都告诉我，他希望高雄市能够变得更好。吴益政强调，每次选举都很辛苦，但市民的支持让他愿意坚守信念，也期待这次的选举能够让议会发挥功能，市民做城市的主人。政治真的是要专业，像谭主委讲的是那种态度，是一个精神，要为百姓的想，你只要有百姓的想，在座各位每一个人去当民意代表，都会跟我们一样有这样的水准，因为大家政党真的都被政党绑住，所以说我们在这里今年很流行白色无党，其实我要跟大家讲的，你有什么行动，参加行动，有你的历史背景，每一个人有历史背景，每一个人的情感，我们尊重。可是重点是你要跟不同政党的人都能够站在百姓，我们就有共识。不论是送萝卜象征好彩头，或是送柿子事事如意，吴益政的好人缘吸引许多跨党派好友热情相挺，多位无党籍议员参选人也共同上台，希望未来能够成为议会的第三股力量，共同来监督市政。港都新闻林廷阳王思武采访报道。